肺腺癌早期几乎没有症状，被视为沉默杀手。不过一旦咳嗽、咳血、声音沙哑、骨头疼痛、痰液变黄或黑或带血等，就已经是第4期，为时已晚。一般来说呢，如果你能在第1期开刀呢，大概90%就是等于是治愈的。如果拖到第3期、第4期呢，可能就没办法开刀，然后就必须要用化疗或者是标靶药物、放射治疗、免疫疗法这种比较长期的治疗来延缓病人的寿命，但是却无法治愈了。肺结节常见的生成原因包括有真菌或霉菌感染、自体免疫疾病，或是长期吸烟造成肺部变化、肺肿胀，引起乙结核菌或肺炎的感染。不过，要是肺结节小于0.5公分，研判是恶性的几率就非常低，通常只需要进行追踪。但一旦超过0.8公分，就建议要进行手术切除。最好的方式还是用电脑断层啊，那才能发现2公分以下的肺结节。那如果2公分以上的，才能在 X 光看到，那也都比较危险啊。比较像癌症的症状就是这个结节呢长得比较尖、比较刺，边缘不规则。一般呢开刀大概都是0.8或1公分以上才会去开刀啊。那0.8以下的肺结节呢，一般主流是追踪就好了。肺腺癌已经蝉联多年癌王宝座，医师提醒35岁以上民众就建议筛检，而如果有吸烟或是家族史、肺部病史，或是长期暴露在空污环境下的民众，更应该提早检查，才不会让肺腺癌早上门。TVB 新闻杨清墨台北采访报道。